我的家我已经特别挑，我原则上如果你只是这样放着不去用它，把它做装饰品的话，它可以放很久，它沙也不会掉。好，而且我们想要让它实用一点的话，你们可以去买那个保养树脂，把它填，就是填平，它就可以变成一个杯垫。那这边还要干了以后才可以做，通常这个干大概两到三天的时间。好，那这个我没有上膜，可是它已经陪我陪很久了。对，它都没有事，而且我还带着它去上课，所以原则上你们的胶跟你们的沙的比例只要有用好，那绝对是没问题的。好。这个都是陪我很久的。好，那我们等一下呢，先看一段，就是传。